大家好，这节来讲一下表情动画。我们准备实现2个小目标，一是每隔一定时间自动眨眼，二是从角色蓝图中控制表情变化。我们知道，现在我们的表情是通过这个变形目标来实现的。通过调节变形目标的参数，我们可以实现表情的变化。现在我们想要在动画蓝图，也就是这个面部专用的蓝图中来混合表情，因此我们需要先得到动画。那我们就先来讲一下如何通过变形目标去制作动画。我们先来到曲线这边，需要添加一系列的曲线，比如说这样获得这一个变形目标的命名，我们复制命名，在曲线这边点添加曲线，粘贴这个命名，确定。这样我们就把变形目标的一条曲线导入了进来。然后这边有2个插槽，第一个是变形目标，也就是说这条曲线它应用于变形目标。第二个是材质，这里我们只需要用到第一个，我们把它给勾上。好，现在这条曲线就可以在动画中驱动我们的变形目标了。我们来多做几个，比如说这个来一个，再来一个，现在来制作动画。在这个骨骼网格体中，我们可以点击这边创建资产，创建动画，然后我们就以当前姿势选择一个目录，我们仍然放在 Face 这个文件夹下。好了，先点确定，然后再来修改。好，在这个地方我们去新建一个文件夹，用来存放我们的动画。Anim 好，把这个移动到这里，然后我们给它改个名字 ，Face 01 Expression， 我们就叫 EX， 代表表情。然后第一个表情就叫默认吧 ，Default， 我们需要一个默认的表情。可以看到我们现在这个表情它只有1帧，从0到1，然后我们什么都不改，把它作为我们的默认表情来使用。现在我们再创建几个，从这边看一下，我们有3条曲线，第一个 Angry， 然后这边名字我们改一下 EX Angry。这边的话，我们需要找到下面这边曲线，添加曲线，然后在这里找我们刚才的那条曲线，我们去复制一下命名，这样比较精确。这个曲线添加曲线，搜索这个命名。好，把这条曲线拿进来，我们双击这个曲线，进入曲线编辑器，右键添加一个关键帧。好，在这里可以修改关键帧的属性，现在是00，我们把它改成01。回到这边，好，这条曲线现在是1，它控制的是我们这个 Angry 的变形目标，我们把它的值设成了1，因此我们现在的这个角色面部表情就是这个生气的这样一个表情。好，这样一个只有1帧的动画就完成了。然后这里我们需要设置这个属性，
Additive 动画类型，因为我们的角色可能时刻都在运动，我们就需要面部表情它是附加在头部运动上的，因此我们在这里把它设置成局部空间的 Additive 的动画。好，这个也是，第一个也是一样。我们再来创建2个，看一下 ，sorry， 复制命名，创建资产动画。好，现在我们拥有了4个表情动画，我们就以这些作为一个示范。来到我们的动画蓝图，我们需要在这边混合表情动画。我们在这边创建一个状态机。EXOR expression， 然后这边输出节点我们给它缓存一下，把它保存成一个新的缓存姿势，叫 EX output。好，现在这边就是我们得到的一个表情的动画，我们需要把它和这个头部的动画混合在一起使用。那么我们在这边看一下 additive 的一个动画 ，apply additive 就是这个 alpha 1，然后这边的话我们使用这个缓存。这样，好，当然这里面我们还没有做，我们先进来给一个默认的，添加一个状态 ，float， 把我们的默认的表情拖进来，这样，编译。好，这样这个链路就完成了。接下来就是我们要在这里面去混合其他的表情。这里我先加一个导管，叫 ex change， 然后给它勾上，默认就可以通过，拿回来。然后把剩下的几个表情给它加上 ，angry 的一个，然后它也可以回来。suppressed。好，这边的这个默认状态就可以向这几个状态去转换，转换条件我们一会儿再来设置。然后我们还有一个状态就是眨眼，那叫做 blink。这个动画我们来制作一下。好，这边先保存一下。那么眨眼的动画呢，我们需要找到这边眼睛关闭的这一个
参数，我们需要自己来设置关键帧，让眼睛先关闭，然后再打开。好，那这样我们把这个曲线也加进来。创建动画，一样的添加曲线。这个我们现在就只有1帧，我们需要增加一些。我们可以这样做，先保存一下，然后在这边在序列中编辑，烘焙到这个选哪个都可以，我们直接选这个。好，确定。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这个可以关掉，就把编辑器的模式自动切换成了动画模式，然后可以在这个 sequencer 中去编辑这个曲线。现在我们只需要简单的给这个动画增加几帧，所以我们直接在下面这个地方先给它增加一些。这个是总的，我们来计算一下，眨眼我们假设需要个 0.5秒，那么1帧，我们现在是30帧的帧率，我们先给个15帧吧。好，可以看到这里是第0帧，这里是这样，可能15帧太多了一点，我们给个10帧吧，要不。在这里设置结束时间。好，这里是开头，这里是结尾，那么这个就是一个10帧的。我们在这边保存当前序列。好，这个就可以不用管它，我们再回去。可以看到，现在我们的这个动画它就是一个10帧的一个动画了，应该够用了。我们编辑曲线，首尾先添加关键帧00，好，也是0，然后在中间添加一个关键帧，给它调整一下。调到正中间吧，好，然后这个值给个1。现在我们选这几个点，右键选择自动。我们来看一下，好，先这样，保存。来到这边，把眨眼的动画加上 link。好，现在我们大概的框架有了，需要开始把这一些转换关系给填上。那么我们就会需要一系列的参数，比如说需要一个当前是否需要眨眼的一个参数，还需要一个当前面部表情的一个参数。比如说，我们把这个 default 参数，当做是0，那这个面部表情当做是1，这个是2，这个是3，然后我们在这边等于1的时候转换到这儿，不等于1的时候转换回来，等于2的时候到这儿，不等于2的时候再转换回来，然后这边用一个布尔，需要眨眼的时候我们转换到这儿，然后自动转换回来。好，大致的框架就是这些。现在我们在 C++ 中把这些变量给创建出来。首先，我们这个类它继承的是 myFollowerAnim instance，我们不想失去
这个跟随主网格体运动的功能，并且要加上一些新的功能，因此我们继承这个 myFollowerAnimInstance， 再创建一个脸部专用的 AnimInstance。我们在这边创建 C++ 类，编工具新建 C++ 类 myF 这个，下一步把它创建在 myAnimationRuntime 中。好 ，public 的，给它起个名字。myFaceAnimInstance 创建，现在创建好了，我们来加一些变量。protected， 首先是一个 uProperty， editor false only。Blueprint read write category， 这个就叫做 face ex 面部表情，然后我们这里用一个 int32 来作为这个 face 的 index， face ex index 吧。好，它是一个表情，然后复制，然后用一个布尔叫做 beNeedBlink， 是否需要眨眼等于 false。好，我们还需要一个函数，用来直接设置这个表情 void 叫做 setExpression， 它接受一个 const int32 id， 我们给它实现一下。我们把这个 ex 等于 id， 这里我们给它初始化一下，等于0，这是我们的默认表情。然后我们应该做一些判断。现在我们的表情只有0、1、2、3这4个 ，if id 小于0，或者 id 大于3 return。好，这个函数我们要在蓝图中去使用它，所以我们要给它加一个标签 uFunction blueprint callable， 顺便也加个标签吧 category。像这样，接下来我们的这个眨眼，我们的设想是每隔几秒钟自动的去眨一次眼，那么我们就需要一个计时器来判断这个时间间隔，然后自动的去把这个 beNeedBlink 设置为 true， 因此这边我们会需要一个 timer， 我给它加在后面。虚幻引擎中用的是 fTimerHandle， 没问题，我们叫做 BlinkTimer。然后我们需要几个函数来设置。首先我们要在游戏开始的时候把这个 timer 给启动，所以这里我们重写一个函数 virtual void， 写错
native begin play。这边我们不用 initialize， 因为 initialize 的时候，我们可能还没有办法去创建这个 timer。timer 它需要关卡存在的时候才好创建。生成定义。然后我们还需要一个时机去取消掉这个计时器，所以我们要 uninitialize。接下来我们创建一个自定义的函数，用来设置这个 timer。set blink timer。这样，我们在 begin play 的时候 set blink timer。好，接下来先来写这个函数。这里我们需要通过一个 get word， 然后 get timer manager， 然后使用它的 set timer 这样一个函数。那么我们的 word 它不是一直生效的，所以我们要判断一下先。if 叹号 get word return。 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set timer 这么一个函数，我们需要几个变量。首先把这个传入进去，这是我们的 handle。好，然后接下来我们会需要一个 lambda， 我们这样写 this 参数这边不需要，然后这边内部我们先待会儿写，先写下一个参数。下一个是需要一个时间，这个 float， 也就是说这个持续几秒钟。我们先给它一个4秒，然后一会儿我们把这个变成一个随机值。然后可以看到下面一个是否要 loop， 我们这边选择 false。好，下一个不用选。然后这边我们开始写内部的 lambda， 这个 lambda 指的呢是计时器到达4秒之后触发的一个函数。那么我们就需要把这个 be need blink 改成 true。好，这里我们还需要额外做一件事情，就是重新设置一下这个定时器，并且修改一下这个持续时间。我们不希望它永远都是隔4秒就眨一次眼，这样显得有点过于机械了。我们希望它是一个，比如说从3秒到5秒的一个随机时间。因此这个地方 loop 我们要设置成 false， 每一次结束眨眼之后，我们再重新设置一个计时器，这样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时间修改掉。那么这个地方呢，我们就要递归一下，我们直接在这里重新设置一遍，就调用我们自身。然后这个值呢，我们就需要给它一个随机值，所以我们在这边创建一个 const float， 叫做 random float， 然后它等于我们使用 fmask
f random range， 然后这里面我们要传一个最小值和一个最大值，最小值我们就用3点。好，从3秒到5秒之间的一个随机值，啊，这个命名这里我们应该用大写，把这个值给这边。好，这样就写好了。我们再来理清一下这个思路。首先，在 begin play 的时候，我们第一次设置这个 timer， 然后这个 timer 呢，它在 random float 这个时间之后调用这个函数。这个函数中，我们把这个需要眨眼设置成 true， 并且设置下一个 timer。下一个 timer 呢，我们又会重新的去随机一次这个值，然后给到这边，这样每隔3或5秒，我们就会设置一次需要眨眼。那么现在 timer 设置好了，我们需要在这个地方去取消掉 timer。首先判断一下 word， get word。get word get timer manager， 我们要 clear， 我们就 clear all， 把这个 object 上的所有 timer 一次性给它取消掉 this。 好，C++ 中就写到这里。我们接下来到蓝图中把这些变量拿来应用，编译，然后打开编辑器。我们来到面部的这一个动画蓝图，首先在类设置中，我们把它的这个父类给它修改一下，使用 face anim instance， 编译保存。然后我们先来处理这个眨眼。过渡条件中 get need blink， 然后这个过渡，我们把这个过渡时间给它缩短一点，因为我们的这个动画它非常的短。mode 好，这可以不改。然后接下来眨完眼之后呢，我们需要把这个 need blink 给它改成 false， 然后并且回到我们的这个默认的动画中。首先我们回到默认的动画，我们使用自动规则，触发时间给它改成0，这个时长也给它改短。好，现在我们这个动画呢，它是会在播放结束的时候自动回到默认值。我们还需要在这里面去想办法把我们的那个 need blink 改成 false， 所以我们找到这个 output 这，在变为相关时，这个里创建一个绑定，加上这么一个函数。我们这个地方给它改一个名字，叫做 onBlink。这个函数呢，在我们这个触发这个 blink 的动画时调用。既然已经触发了这个动画，我们现在可以在这个地方 set need blink， 我们给它改成 false。好，这样眨完一次眼，眨眼的同时，我们会把这个 need blink 改成 false。然后动画播放结束的时候，我们基于自动规则回到我们这个 default， 好，这边就完成了。接下来我们来处理这几个。首先到这个改变表情的这样一个变换，我们需要面部的这个 ID 叫 get ex ID index，
我们去判断它不等于0，零是我们的默认表情嘛。如果不是默认表情，说明我们需要变换。把这个复制一下。好，那这边回来的条件就是等于0。好，这个 angry 我们就让它是第一个表情好了。等于1，这是，然后回来，不等于1。2。3。关系转换关系都处理好了。现在我们这些表情它都是一个只有1帧的动画，所以我们把这个向它的过渡时长加长一些，比如说改成1秒，这样我们会在1秒钟从普通的表情转换到这个表情，它就会有一个自动的过渡。这样我们在运行中来检查一下，看一下我们的眨眼效果是不是已经生效了，大概在3到5秒左右的时间。好，会眨1次眼。好，没问题，我们的眨眼可以了。接下来我们来想办法检测一下我们这个修改面部表情是不是也能够生效。我们来到角色的动画蓝图，我们在这边写一个临时的一个函数，我们需要 set 一个 timer。比如说，我们每隔3秒钟去修改一次那个面部表情的那个 ID， 来看一下我们的表情能不能生效。把 event 这边创建一个自定义事件，然后我们这边让它 loop， 时间是3秒。这也勾上。这里我们要获得面部，获得它的动画蓝图，转换成my face。使用我们写的 set expression， 这个 ID 呢，我们需要是一个 random， integer in range， 我们从0到3。好，再来运行看一下。看到我们的表情，它会自动的变化。好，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